啊，各位粉丝们，我是修手机的技巧啊，然后这是一个外地粉丝寄修的这个苹果6S Plus 啊，这个用着用着开机小电流不开机了，广东佛山 DSP 啊，用着用着不开机，结果开机电流定在10毫安左右啊，然后经检查这个时钟也换了，还是一样的电流啊，然后之前别人搞过 U2 也是一样的电流啊，然后这个最大的怀疑可能 CPU 有问题啊，我们准备重做 CPU， 那接下来准备上手术台啊。这 A9 的啊 ，A9 CPU 它是双层的啊，而且这 A9 CPU 它中间有气啊，有股气，一定要掌握方法拆光，先放气啊。啊，首先对这个 CPU 除边胶啊，除边胶的时候点吹啊，温度随便睡啊，主要是掌握手法啊，点吹式啊，慢一点啊。这个边上的这个电感容易被吸汗啊，所以我们用点吹式啊。为了保险，我们先对这个上盖进行放气啊，从一个角放气，把这气已经放完了，我们继续除边胶。这个边胶除的非常到位啊，这个边上啊基本上是到底了啊。OK 了，这个四周的胶除的差不多了啊。那接下来我们准备拆装。啊，这个我们用旋风啊，放旋风，这个旋转式加热啊。然后我们还要保背面的电眼不要爆，不能爆电眼啊，这就更要掌握它的温度和时间。好，我们试探性的插入啊，然后试探性的取下来啊。得注意蜂窝槽啊，别伤到蜂窝槽，蜂窝槽伤到了就可以了。好，起下暂存啊，先把暂存起下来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拆这个下层主 CPU 啊，然后这个不好弄了，有点难度我了啊，我要直着吹啊。好，这个我们要试探性的插入啊。好，试探性的。好，我们重新拿起下来啊，下线已经起下来了。接下来我们对焊盘啊、CPU 暂存、除胶、窒息，把这一部 CPU 暂存都已处理干净啊，还有板底啊，这有些空点掉了啊，这没关系啊。然后我们接下来准备窒息。好，这个芯片我们都只好吸了啊，这是下层啊，然后蜂窝槽也处理好了，你可以看到非常的干净，上层也只好吸了啊。我们接下来准备安装，漂亮啊。好，这个下层我们装好了啊，然后我们夹链看一下电流。好，这个假定不漏电啊，我们按一下开机看一下什么电流啊。我们看到啊，可以它在80-90左右来回摆动啊，这个可能就是无上盖的电流啊，无上盖的电流。接下来我们准备装上盖。好，我们芯片是淹在上面啊。好，我们把这个上盖对好位置啊，然后方向不能反啊，然后接下来我们准备吹啊。好，我们吹的差不多啊，做个归位动作。好 ，OK。我们轻轻按压一下啊。好 ，OK。好，我们用洗板水清洗一下啊，要洗干净一点，避免洗一下。好，接下来准备夹链测试，开机。好，这一步我们扣好电眼啊，我们开机看一下啊。OK。好 ，OK。好，看现在好像有开机的气象啊，正在开机的气象。好像在开机啊，我们接下来装屏测试一下。好，这个屏幕已经亮起了苹果的标志啊。然后接下来我们等待看一下能不能进系统。它这边是动静保资料的啊，资料很重要，要不然它也不会修。OK。好，因为我们用那个稳压电开机不稳定啊，然后我们还是装在机壳里面用电池开机啊，然后我们已经装好了啊，我们接下来准备按下开机键啊。好，已经亮了啊，我们等待进入系统，检测一下功能啊。好，手机进入系统了啊，我们测试一下触摸啊。好，触摸也正常啊，触摸也正常，也不会关机啊，因为不知道密码，要不然进系统测试一下啊。它这个故障就完美解决了，然后它这边是非常资料非常重要，应该小电流10毫安左右啊，重做 CPU 就好了啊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啊，
我们再多测试啊。啊，这个就拍到这里啊，感谢广场你们小小设计的啊，都可以进来维修。双击66感谢支持。好，我们最后看一遍啊，维修好的结果，然后非常的亮啊，换了整套后壳，然后外屏碎了也换掉，然后它这个后壳掉漆太严重了，全部弄好了啊，非常的完美，像个新手机一样的，然后各个功能都测试好了，没问题，完美。好，就录到这里啊，双击关注666，修手机的可以联系我。